啊，主席还有各位大家早，我们请署长。请陈署长。黄委员您好。啊，署长你好。署长，昨天这个监察院有通过这个对于彰云地区的地下水的这个地层下陷的这个报告。是。那么就说国光石化事实上不适合在这个彰云设置啊。那你今天晚上又要加班哦。是。要不要写一个文章来回你一下？就是说，像过去这个行政法院在判中科三四起的时候，他讲对了，我们就不下。讲对了就不必，所以你认为他是对的，所以在国光在这个彰云设置是不妥当的啊。不是，如果是不妥当的嘛，要不然你说他说对了。像他讲的那个条件的话，那当然是不妥当了。好，所以你承认了哈。他如果照他讲的那个方式去设的话，就是不妥当。那他到底有没有讲错嘛？没有讲错嘛，对不对？所以环评还没有完成嘛，他的最后的替代方案还没有确定啊。好，没关系。这个刚才我开一个记者会是有关于这个炉渣跟集成灰污染台湾的这个状况啊。那这个议题我其实就是跟这个黄教授跟蛮久了啊。是。那台十六线，那么靠近大都溪口，这个污染。我们曾经在上一次的记者会要求我们的环保署对于台16跟17之间的这个大肚溪的这个滩地哦去做这个调查。那你们呢也去看了。但是很有趣的事情是你们看了以后哈、哦、然后就说这个是疑似炉渣集成灰等有害废弃物。啊、哦、有疑似。然后你们就请这个河川局啊、哦、水利署第三河川局来处理啦。那我要讲的是说，今天齁、哦、我做了那么多次的开那么多的记者会齁、哦、我们对于这个厂址齁、哦、有没有污染齁、哦、其实只要看到一个手下去挖这个溪底的东西，一挖就挖到这样的东西，我想你用肉眼一看齁、哦、也看得出来这个是集成灰。啊。那这个整个河川的这个那个滩地哦，都充满了各种各样大大小小的集成灰跟这个炉渣的这个情形。那去看的结果，你们说是疑似。我对于哈、哦、环保署的这个专业哈、哦，非常的质疑啦。那么好，就是疑似了。那么我请问一下，你们做了什么事情？好，非常谢谢。我想那个黄委员呢、啊、对这个案的持续关心，还有黄章教授的协助哈、啊、能够把这个案能够这样子去看到哈、啊、同时让我们进去的处理啊。我想这是让检察官也重视这个案啊，所以其实也在指挥调查哈、啊。疑似的环保署的作为是什么？所以我们其实那段时间到现在我们去有积极的介入。你有敢围起来吗？有没有围起来？因为这个地方要作为的是河川局嘛哈、啊、第三河川局。那么我们也去进行的采样啊，也现在的确认它确实是超过标准的，应该是还会有。什么时候确认呢？3月9号。没有，三月九号没有确认，今天才确认。三月九号取样嘛，啊，然后那个根据的样品我们确认嘛，哈、啊，它是超标的一个。你们出来的报告的时间就慢于这个民间团体啦。我们政府的这个行政的这个作为啊，真的是太缓慢了。我想我们因为到民间团很专注啊，他的权力在。你别当然你讲啊，因为这议题是我们有跟你讲过，你看以前的时候这个 site 我们都已经给你指清楚了。那在上一次，所以你们没有在这个仪式的时候没有去把它框围起来，然后呢，今天你们确定了，你们要怎么做？好。这个我们叫责成第三河川局啊，针对。可是第三河川局刚刚在记者会的时候说他们只负责防洪，他们不负责这种事情啊。他就把皮球丢给你们了。他踢不走的了哈，因为根据我们的土壤污染防治法土地。那你们是不是要跟他讲清楚？他显然不了解啊。对对对，我们。我觉得这里面哈，我们不能理解是我们的政府怎么会互相踢皮球到这个程度。今天你责成他，你应该跟他讲法是怎么写的，所以这是你们的责任。对，没错。那现在这个水利署的第三河川局说，天天不是我的工作，我们不做这种东西，那是你的事情。所以在这个两个踢来踢去的时候，我们就看不到政府的作为嘛。到现在你是疑似的时候，你竟然没有把它围起来，然后今天确认它是了，你们是什么时候要公告它是要是整治厂址啊？那我请那个我们的执行秘书来做一个细部的说明，好不好？你给他讲，当时要宣布的好啊，好吧？哎。
是这样的，大概是因为现在正式报告还没有拿到，但是我们可以先启动，我们可以用气调先启动哈。可以先启动嘛？是不是？对，对可以先不是公告哦。我知道启动去把它围起来嘛。先围起来。那是你们会去围嘛？对不对？那为什么3月9号的时候不围呢？3月9号那时候还没有确认。没有确认仪式的时候，我就跟你讲嘛，这个物件任何人看到的时候，都已经一看就知道这是集成灰了啦。你们是仪式的时候就应该把它围起来。你知道有人在钓鱼吗？那边我们你知道那里有人在钓鱼吗？是没有看到。我跟你讲，那个地方是我们大渡河的一个野生动物的保护区。这野生动物保护区还名列这个世界保育的这个团体哦，是亚洲最重要的一个湿地。那这里面就是这个水鸭也好，很多这个潮生的这个生物在那里，有这个什么招潮蟹啦，我觉得弹吐鱼啊等等的，很多的生物在那里。那今天这个污染的情形，不是说这个集成灰是在陆地上，那个上涨潮的时候，整个所有的这个集成灰全部都埋在水里面。那我们也看到这个集成灰旁边就是鱼游来游去，招潮蟹抱着这个集成灰啊。所以那是对于我们的这个湿地啊的一个保育，或者是这是危害人民的这个健康，是非常严肃的事情。那在上次的记者会里面，我也告诉环保署的人说，附近有一个牧牛场。当天为什么我们在记者会不讲附近有一个牧牛场？是怕引起恐慌。他们怎样？所以我不会去提，我只是请你们去做调查。结果你们有没有调查？没有嘛？有。刚才在记者会说他们才要去做调查而已，你现在又马上又说有了。这个事实上是在我们事实上是请环保局那边去看过哈。啊，调调查结果是怎样？那边确实有一个牧牛，有一个养牛场，确实的哈。然后那个地方的土壤看起来是没有集成灰跟炉渣。看起来，对，就是那个地方是没有采样检测，但是你们有没有为什么没有做采样呢？因为看起来就是那个地方，因为它是有铺面，它是。人都跟你讲啊，那今天我们的团体自己去做啦。非常高的这个重金属的含量。那这一部分我们会去调查。不啦，这个政府哈、要有作为啦。所以哈、你刚刚讲说这个石国光石化要设在自己的地方，把它好好的管理，连炉渣。当成一个事业废弃物可以再利用的东西，你们都管成这个样子了，我们怎么能够相信你这国光石化会管得好呢？这个是很严重的问题，还不只是这个。我们来看看4月1日中科三期后里园区啊，你这个首度进行废水的这个废污水的排放，是不是发生大量的鱼死亡啊？这个测的结果是怎样？为什么这鱼会死亡？我们的水质的问题是什么？那个请督察总队的那个陈总队长说明一下。有关那一天那个测的水质哈，因为是氨氮偏高。氨氮偏高，哎。氨氮目前是大概。但是氨氮偏高，你们就说，我们的这个环评的结论并没有对于氨氮的这个排水有任何的规定。所以就因为没有规定，所以就不用管了。所以要管了哈，我们现在要他提出调查分析啊，我们重新请他。哇哈，你前年开始哈，我就不断的跟你们说，所以我们要他你们的委托高科技对这个上流水的水质调查，叫你们说要建这个调查报告，学者都建议说氨氮的值应该放入纳入在七星的那个我们主持的那个环评是纳进去了哈。但是那是老的环评的结果，所以我们现在根据这次，我们把它重新要求它，因为这个案叫重新提出它的对策，对策出来的时候，我们就把这个标准放下去。前年我们一直在叫你们要做这样的事情的时候，你们在经过这个中科三期以后来也还是一直在处理嘛，你们就不愿意再做这个二期的评估等等的，以至于像当就说这个氨氮应该要放进去的，没有采纳，是放进去了，今天没有可管，在七星的已经放进去了，好，对，好，那。这个氨氮的这个标准要放到这个我们的这放流水的管制里面了，不然的话我们不晓得未来还会发生什么样的一个灾难。那就说针对着这个今天的这个解冻案里面，我们有提到这个石化业跟这个元晶制造
跟这个半导体的制造业的一个放流水的标准嘛。那你现在石化业的部分是已经要将这个氨氮啊 VOC 纳入这个管制嘛？对。但是元晶制造跟半导体好像还在进行讨论嘛？那你认为看到今天这样的一个4月1号这样的一个结果啊，那对于高科技的这个放流水的这个标准，我们到底会不会才比较严格的一个管理？要才比较严格，因为这个项目是过去很长久来没有去好好要求的项目啊，确实需要检讨跟加严。那这个将来在这个氨氮的这个物质上面，我们也会把它纳入，也会纳入这个放流水的标准里面嘛？对，是现在就刚才在检讨，就是放流水标准的检讨。我知道，就是说，包括这个所有的这样的一个高科技的产业，我们将来一定会这样也比较的去处理啦。是，好，那有关于今天这个大陆西的这个污染啊，我们希望哈环保署这边哈，就说要加把劲啊，因为现在显然水利署啊，对于这个整个整治的这个责任呢、哦，他们不认为是他们的责任。是啊，然后他说检察官那天叫他们做，他说其实是没有共识的，因为你们提出说检察官要他们去整治，他说这个当时并没有定论啊，以至于两边现在都保持的态度就是反正不是我的责任，我也不做。那我觉得卫生署环保署这边你们是有监督的这样的一个责任，所以呢，你们应该去好好的要求这个水利署啊，第三河川局去把这个整治的这个计划把它写出来啦。啊，那有关于这个牛只的这个牧场这个部分啊，那因为环保的团体已经撤到外围，因为他们不能进到里面去，所以当外围有的时候，你们应该去就说检测，如果也是一样的结果，那对于内部的这个牧场里面的这个土壤的这个这个标准啊，也应该去看它有没有污染，也应该去做检测。这个应该可以做得到。我们会来做，是。好，谢谢。好，谢谢。谢谢。